2月19号，湖南湘潭，一位78岁的奶奶在医院照顾生病的老伴儿，陪护间隙在走廊上做起了俯卧撑，而且一连做了好几个。拍摄者说，这位老人家每天早上都会锻炼身体，有开合跳、拳击、俯卧撑等等。老人家太自律了。作为不太老的小编，我有点羞愧啊，因为不上班的时候，我的运动范围是10米。说2月19号，上海浦东警方接到报警称，一个男孩在小区玩耍时遭到一男一女拉扯，并且被打伤头部。警察快速赶到现场，经过核实，小男孩的伤是自己在玩耍时不慎擦伤的，怕父母责备，于是编造了被打的谎言。虚惊一场啊，没有被坏人打是幸运，可是孩子，你回家会不会遭遇男女混合双打就不知道了。说2月19号，广东清远受到冷空气影响，粤北地区出现雾凇冰挂美景。一位小伙和同校师妹爬山，当时气温低至-6度，不到半个小时，女孩的头发就冻上了8斤重的冰柱，这必须得挺胸抬头才能够擎住的发型，有点好看呢。大自然为你打造了最美的发型，一不小心你就成了这座山里最动人的风景。说2月18号晚间11点多，贾女士开车回家，她看到斑马线上有一个物体在滚动，还以为是一个黑色的塑料袋被风吹着跑，后来发现竟然是一个人，把她吓了一跳，赶紧刹车躲避。事后贾女士报了警，原来塑料袋里的男子喝多了，估计呀是把自己幻想成风火轮了。您是想和四驱的车轮比比速度吗？停止翻滚吧，酒蒙子，酒精这种发动机只能够把你带入歧途，甚至是死胡同。说近日，土耳其伊斯坦布尔的男子穆特因为走路看手机，不小心掉进一家购物中心的地下室。监控视频显示，当时地下室的火板门开着，送货司机正在往下放货，穆特只顾着看手机，结果直接掉进了地下室。幸运的是，掉下去之后他直接坐在了一堆箱子上，毫发无损。事后穆特说了，不知道这是怎么发生的，当时正在忙工作。甭管你忙啥，坑就在那里。